各位慧命书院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慈雅。这一集的节目内容主要探讨的有几个主题：人如何跟天地神灵相通，进而达成复古收圆。在西方宗教学里谈的密契经验是什么样的概念？在古老与灵沟通的3个方式又是哪3种方式呢？人们该如何去理解灵的存在？宗教跟哲学核心价值差异性在哪里？让我们马上进入节目，听听无上大道院高庆礼院长和辅仁大学宗教系郑志明教授的精彩对话。欢迎大家继续收看慧命书院我们现在继续请老师的话帮我们详细的话再讲解一下人鬼神这3位的话一些关系。好，我们还是回到天地人鬼神5位一体这个5位一体可以分成2个3位一体，就天地人3位一体跟人鬼神3位一体。那这个也可以分成2种通，就人通向天地，人通向鬼神。所以我们传统宗教真正主要的内容是在通所以我们常常问你通了没有通了没有不是叫你用通乐通而是你的生命就可以像通乐一样，可以很清楚的通向天地，可以很清楚的通向鬼神。那这种通其实在西方的宗教学里面，我们就可以称之为叫密契经验所谓密契经验，这个密可以讲神圣的密合的，契呢就契合，就神圣的契合那这种神圣的契合其实就是宗教最核心的价值啦。所以刚才问说怎么样去修怎么去修行修行就是让你人跟灵能够契合在一起也就是通嘛，就人可以跟灵相通嘛这种相通的这种经验，我们就称之为叫密契经验密契经验其实就是宗教最核心的价值了。所以宗教跟哲学不一样，哲学是一个纯观念的当然宗教有哲学宗教有佛学有道学宗教是跟哲学一样，它有很多很庞大的形而上学，有庞大的观念系统。但是宗教不等于哲学，因为宗教要靠体验宗教要透过我们领悟到那个终极的存在，而宗教最重要的是我们要跟终极相异，而且我们还要跟终极相通，也就人灵要能够相通才行。这就是宗教最核心的内涵我们一般人不通，就是你就是一个结缘体，也就是说你只有肉体，你只有有形的生命，但是你跟无形的生命完全是不通的那密契经验呢，就是要教导我们感通这种密契经验我称之为神圣，而不称为神秘这个我们要进一步来解释比如说神圣跟神秘的差异是什么？当然很多人都讲我们传统宗教很神秘，我说错了，我们传统宗教一点都不神秘，应该说我们传统宗教很神圣。很神圣呢，主要就是对比的世俗就是神圣是不可以用语言用各种方式去理解的。如果可以用语言各方理解，或者可以用有形的方式，那都是落在世俗上。所以我们一般的神庙神坛如果你只是在讲消灾解厄种种，那真的很俗那都只是满足世俗的需求了。我们神庙神坛是要满足众生的神圣需求而不是满足众生的世俗需求但是众生都是为了世俗目的而来的，我们要追问的是，有哪一个众生是为了神圣目的而来的？为了想跟灵感应相通才来到神坛如果这样看，那我们的神坛神庙实际上也都是很俗了。但是俗中还是有渴望着
我们要跟神圣相异或者我们跟神圣相异的方式，虽然化解了我们世俗中的各种渴望，但是也在引领着我们怎么样去朝向神圣嘛。所以我们神庙神坛也好，它一点也不神秘，神一点也不神秘为什么你会觉得很神秘？是因为你没有通的能力嘛。如果你有通的能力，那些无形生命本来就是无所不在的，而那个无神的人的生命本来就是一直伴你而存在的，所以无形的生命就在你的生命里那怎么会是神秘呢？所以你怎么可以把民间信仰这种人跟终极的沟通的这样的种种的现象，你都把它当作神秘现象呢？而且当作神秘主义呢？那我们要讲的就密契经验不等于神秘主义而密契也不等于神秘，密契是神圣的。那么同样的，我们今天到庙里，到神坛里，我们不是去寻找世俗，我们是要去寻找神圣。我们到庙里去，我们的目的是要通当然以通来化解我们不通，但是通的当然神灵既有通的力量，我们人也可以既有通的力量。当然我们现在还没有通的时候，我们借助神的力量，但是当我们能够通的时候，我们是不是透过我们自己的力量来解决我们自己的事？那这就是自力救济那这种自力救济其实就是宗教追求的。所以宗教的场所它是一个神圣的场所，不是一个神秘的场所。如果你把它当作神秘，那么你根本不了解宗教，或者你根本不了解神圣。问题是现代的人真的不了解宗教，真的也不了解神圣。为什么？因为这掉落在我们所谓的这个信仰跟迷信的问题。好，我们到庙里去问事，我们相信神会去显灵，这样的一种渴望，是不是一种迷信这个迷信这个问题我觉得是有值得去讨论的。但是我们传统的信仰或者神坛的各种神明显灵的活动，为什么长期以来被视为迷信呢？所以我们这个迷信要怎么样去判断是迷信还是不是迷信好，是迷信还是不是迷信，这就要先回到科学啦科学跟宗教的关系科学是讲物质的，宗教是讲精神的。所以人类有两大文明，一个是物质文明，一个是科学文明。物质文明发展成科学，而精神文明发展成宗教。那近代科技发展以后想要用科学来取代宗教，因此进一步的认为科学是万能的，科学是无所不能的，而鬼神就变成骗人的那因此就产生了所谓迷信的观念。迷信事实上是以科学的角度来看待宗教，如果是这样的话，它本质上是否定了宗教的存在所以当你把宗教最核心的那种神圣的感应视为是无稽之谈视为是骗人的，那你本质上就是否定的有神圣的存在。好，当你否定的神圣的存在的时候，那这些神圣的存在就变成神秘的，而所谓的神秘就是说它是不可信的。那为什么现代我们会有迷信跟信仰的差别？好，我们传统宗教我们可以称之为叫民间信仰，那就是老百姓的信仰。问题是老百姓的信仰是迷信吗？老百姓的信仰就是相信神圣的存在，因此他到神坛里面，他就是希望透过这些通的方式去交印的来自于神的各种信息，来化解存在的各种需求。这是宗教最核心也最根本的一种信仰心态，就是我透过宗教的活动，让我能够向利弃害
所以我能够避开各种利害，或者我可以避开各种险恶，也就是我们所谓的弃恶向善。好，那么这样的一种宗教活动，如果从信仰来说，一点也不神秘啊。问题就在，那你对鬼神了解多少？你对那个抽象超越的灵的世界了解多少？如果你不了解，那当然你就会觉得它很神秘啊。那如果你存活在现在的这种科学主义、科学意识里，你不相信人类的精神文明，那你就从源头上根本否定了这种神圣体验的可行性，以及这种灵的存在以及灵的展现都被你否定了。所以我们要进一步的去理解人跟灵的各种关系。但是为什么我们会被否定？我们也可以透过这种种的关系里面来加以讨论。是现在的话一般的话，在宫庙里面、神坛里面的话，如果我们去找他们问事的话，大家都说，我在办理圣事。但是普罗大众去问的不是婚姻感情就是要求财怎么样的话，那这个不是变成是很俗不得耐吗？但是为什么大家都把它称为说，我在办圣事，我在办圣事？好，这个我们就把它分成圣事跟俗事。神来到人间救度众生，他是为了圣事而来的。为了圣事，就是希望救度众生都能够转化成神回归家乡。这个是神共同的愿望。所以我们今天的灵机讲复古缩延，我们回到古代，回到缩延的时代什么叫做复古缩延？就是我们的人性可以回到天界去，这个才是神来到人间办圣事的目的嘛。所以神来到人间的显化是为了救度众生而来了。好，但是问题就是出在这里，众生到庙里到神坛里去问事，他不是为圣事而来，他是为俗事而来。所以他要谈个人的婚姻、家庭种种，他因为遇到的苦难，当然没有错了。神明有救度众生的鸿雁，他有济世的鸿雁当然先把你的苦难化解掉嘛，满足你。但是神明化解的苦难以后，他一定有所求的，他希望你知道这些苦难都是来自于你的欲望，知道这些苦难都是来自于你肉体的追求，你应该尽量的把这种肉体的追求减少，你尽量的不要让你的欲望做主，让你的生命让谁做主呢？让魂神做主让你的魂来做主魂做主做什么？那就是教你怎么样跟天地交通，教你怎么样跟鬼神交通，教你怎么样从实有的世界里面可以通向天地鬼神这种抽象超越的世界但是这样的交通就不是迷信了。所以为什么常常会有很多人把我们传统的这种神圣经验视为迷信呢？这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大家都还是偏向于世俗的需求了，满足了世俗的需求以外，并没有去往灵性的开发、灵性的成就上去继续努力，因此还是停留在世俗里，因此也把这种神圣的空间也变成了世俗的空间，那也就拉低了这种宗教神圣体验交感的那种文化内涵那这个问题当然出在现代人的在宗教方面的教育啦其实我常觉得其实是我们教育不足啦。我常觉得因为我小时候跟我阿嬷相依为命我就非常敬佩我阿嬷，不管在各种祭祀活动里面，她像百科全书一样什么时候要做什么什么都知道，然后平常她也去进香朝拜，她真的举头三尺有神明，而且真的很虔诚。这时候他心中有天地，心中有鬼神。我要问的是，现在到庙里去问事的这些民众，你心中有天地吗？你心中有鬼神吗？如果你心中没天地，你心中没鬼神，你为什么来庙里问事呢？
你问世为求的只是你世俗的各种需求，那求有用吗？啊，那这个其实是我们要教众生的啦。我们要教众生的，就是说，当我们来到这个庙里，当我们求的时候，我们应该从俗世升华到圣世。我们甚至我们要追求的是圣俗的一体，以圣来开导俗啊。这个在我阿嬷那个时代，大概人们在宗教信仰上是可以达到这样的一个信仰的虔诚。但是回到我们现在这个世代，在科技这么盛行发展的情境里面，当我们用圣的力量来满足我们俗的需求的时候，我们有没有努力的去开发在神圣这个领域上的内涵？让我们真的在信仰上，我们真的渴望与天地鬼神相通，而且急着要相通，那就是强迫自己急着要去修道。这种迫切修道的渴望，有没有在我们的信仰活动中不断的强化跟加强呢？刚才教授讲说跟天地鬼神相通，那不晓得我们的通神的一个方式的话，有没有一些主要的一些方式可以来通神呢？这个问题我们可以系统化啦。其实人跟灵啊，当然我们讲的灵可以人的灵，也可以天地鬼神的灵。那我们现在主要是讲人灵怎么样跟天地鬼神灵相通呢？啊，人怎么样去理解灵的存在呢？啊，这个我们有3种方式，一种我们称之为灵显，一种我们称之为灵感，一种我们称之为灵修。那我们先来讲灵显。什么是灵显？也就这个灵本来就存在那里，它无所不在。好，那就是我们说的，我们要先了解灵。灵当然人的灵跟天地鬼神的灵，而这个灵有一个共同的源头，还没有天地，灵就在那里这个灵当然也可以显同于道啊，所以这个灵无所不在。好，那么人是发现的灵还是发明的灵呢？人如何跟灵相异呢？这就是我们讲的灵显。灵本来就在那里，灵是自我开显的，所以这个就天主教讲的启示，我们得到神给我们的启示，而神早就在那里，只是我们怎么样去跟早就在那里的上帝，早就在那里的神，早就在那里的灵，能够感应相通呢？好，这个就涉及到所谓有神论跟无神论的问题啦。有神论说，这种原本就在那里的灵是人发现的那发现的是意思的，就是说灵原本就在那里，不管你有没有发现，你有发现没有发现，它就在那里，它就早就在那里等着你等着让你被发现那这个我们叫做有神论。但是西方也流行的无神论，无神论就是否定根本没有那个灵的存在，也根本没有那个神的存在。所以这个无神论就是否定了神的存在。所以他说神是人发明的，或者说神是人创造出来的，欺骗自己的。那这就形成了无神论那无神论主要是受科学意识的影响，科学是万能的，只有物没有神，所以这也就形成了所谓唯物论。然后在唯物的这种科学主义下，神的信仰就变成了迷信那这个当然就是因为源头的那个主张不同所以我们今天要问，神是人发明的还是人发现的？好，那我们要讲我们要讲这个灵显。灵本来就在那里自我开显，那么等着众生去跟他相遇，甚至灵就在每个人的生命中，等我们自己去开发去成就。每一个生命的灵都跟宇宙的灵跟天地鬼神的灵都是感应相通的，甚至你充分的开发了你的生命，
你就等同于天地鬼神的灵。所以天地人鬼神五位一体，事实上是人灵与天地鬼神的灵，实有的灵跟抽象的灵早就汇通为一啊。而汇通原因的原因在于灵早就在那里开显着，这个我们在宗教学里面又可以称为圣显，神圣的开显。那神圣的开显等着什么？等着每个人自己去跟他相遇，自己去跟他相通。那么你就会发现，原来这种灵的力量，这种灵的存在是人人本有、人人本具的。这也就形成了我们为什么要修道？修什么道？修每个人本身原有具足的道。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这个灵是自我开显在哪里的。所以我们刚才讲说，我们修道当然是最主要的，就是在修我们自己的本灵这个方面，是对吗？修自己的本灵没有错啊，但是你要追问的就是说，我们为什么要追求宇宙的源头，追求生命的源头？我们会发现，宇宙的源头跟生命的源头是一样的，所以我们要还本我们要还始啊，我们要报本还始，就是我们要找到源头啊。我们的源头在哪里？源头就在灵显，就在灵，而灵本来就在那里自我开显啊。所以啊，这个灵啊，它代表的是宇宙创造的不断的实现。好，所以宇宙是不断的自我实现，或者灵是不断的自我实现。所以上帝是不断的自我实现，道是不断的自我实现，回到人也是不断的自我实现。那这个就是人与灵的相遇啊。那人与灵的相聚就是回到源头上。那回到源头上啊，有两种说法，基督教把它称之为启示，那我们传统的宗教就把它称之为道啊。启示，其实我们所有的智慧都是上帝给我们的启示，而这个启示是原本就存在的。好，那道呢也是一样，都是存在。所以为什么当我们要去跟灵相遇的时候，为什么我们要讲修道？修的不是外在的道，修的是人本有具足的道问题就在于怎么样把本有具足的道把它开发出来。那首先你就是要相信这个灵是不断的开显，灵是不断的具足，甚至每一个生命都是来自于灵的开显。因此每一个生命都是至高无上的那这个是我们传统的说法。只是我怎么去发现我原来就是那个至高无上的灵这个发现就必须要下功夫啦。如果你不下功夫，你又怎么发现呢？所以这个神秘的灵的话，就靠我们个人的话下功夫下去发现，下去修行修道。好，但是花功夫的这样的事啊，对很多人来说很不容易，因为我们叫凡夫俗子嘛，凡夫俗子基本上关注的还是凡俗的事项嘛，对神圣来讲也是毫不关心嘛，不是毫不关心反正没有感觉到它的必要性所以感觉必要性而且急着要通的人其实是很少啦。而且我只要借那个通的人来帮助我就好了嘛，我干嘛要自己通呢？好，这就涉及到人与灵的第二个关系，就是灵感。灵感说明灵是非常敏感的，任何人只要有这个需求，都可以跟灵感应相通所以灵感也就是所谓的通神而每个人都具有灵感的能力，也就是每个人都具有着通神的能力所以当我们在写文章的时候，下笔如有神，我们就说我们很有灵感这个灵感其实是普遍存在的所以这个易传里面讲，既然不动，感而遂通。不动，但是一感就通但是众生没有开花就没有那个通的能力
这时候我们借助什么？在古老就有3个东西，这3个东西啊，我们以后再讲。第一个就是祭祀，就是透过祭祀的活动来跟灵沟通。第二个呢，就透过降神来跟灵沟通。第三个呢，就透过占卜来掌握灵无所不在的信息啊。好，不过一般来讲这3种当然发展出我们传统宗教人神沟通的很多种模式当然对一般众生来讲我有事去到庙里去请神，对不对？我有事去找算命先生帮我算算我就可以解决我世俗的需求所以我没有通没关系，我们可以借助各种通的管道为什么会有那么多通的管道呢？这我们要讲的，上天有好生之德，只是你透过他们来帮你通的目的，最后是帮助你自己也能通。这就进入到人与灵的第3种关系，也就是灵修。除了你找这些人来帮忙以外，他帮忙你以后，你自己可不可以进行你生命的开发，使你就可以通？这就是灵修。那灵感跟灵修的差别在哪里呢？灵感可以说是他力的，而灵修呢就可以说是自力的。但是对现在芸众生来讲，还停留在他力的阶段渴望着透过仪式来得到神的救赎但是他力的这种灵感也是需要的，但是他力的灵感最后要导向于自力的灵修这个事实上才是我们在宗教信仰上的一个基本的内涵只不过我们往往会执着，这个执着就会产生我们在灵感经验上的一种异化或者一种错误那这种异化跟错误使得我们众生来讲对灵的了解真的非常有限，而产生了一些错用的现象这些错用的现象值得我们继续来分析好，谢谢教授今天非常精辟的跟我们分析人和灵一些交感的一个方式，谢谢大家。下次有机会我们再请教授来为我们做更精彩的一些解说，谢谢。好，谢谢。由郑教授在节目当中的精辟解说里，我们可以知道人可以跟灵相通，这种相通的经验我们就称之为密契经验。密契经验其实就是宗教最核心的价值，因为宗教要靠体验和领悟那个终极的存在和相遇相通，也就是人跟灵要能够相通才行。那么人怎么样去理解灵的存在呢？我们可以透过3种方式：灵显、灵感跟灵修。那么人类呢有2大文明，一个是物质文明，另一个是精神文明。那么人又如何跟天地鬼神相通呢？在古老就有3个方式可以与灵沟通就是祭祀，即透过降神以及占卜来跟灵沟通与掌握灵无所不在的讯息。感恩各位观众朋友们的收看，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按赞、订阅、分享。